Hello，大家好，我是莫布斯。从 GPD 文明你开售以来，由于官方定位为低功耗游戏机，有一部分玩家想在这样如此迷你的机器上面开启高功耗游玩。只是迷你的内部空间非常紧凑，在28瓦时虽然可以压制住核心热量，但是其多余的热量无法更加快速的排出。这时候我们的民间大神们又一次站出来了，上一次还是在 GPD Win2。我现在拿到的这个散热案例是冷血改的散热模组，听它这个名字我就已经觉得有点冷了。冷血散热方案采用的是增加一个小风扇，通过 CNC 的模组进一步增加进出风量，整个模块都是冷血自己设计的。我们先看一下组成部分，这个模组通过焊接跟原装散热模组连接，以求达到比导热电更高的导热效率，左右两侧均覆盖机器电容，模块也顺带覆盖了 SSD 区域。SN7402T 的发热量大家也是有目共睹的。模块内部是一个小风扇和几个铜块，内部整体简洁，强迫症简直狂喜。安装冷血这个模块需要将地壳的振动控制芯片位移和在地面进行一个小的开孔，对比未改前的重量增加至581克，说明用料还是相当充足的。以我体感来说，这个重量增加还是可以接受的。冷血也不愧是早些年的魔改散热鼻祖了，做工整洁，设计合理，动手能力也是超强的。我们来试试看这个散热的效果如何。测试的环境变量需要提前跟大家交代一下，我是山东人，我家这边已经开始集体供暖了，室内温度26度，室内湿度仅为28度左右，较为干燥。对比湿度更大地区来说，我这个测试的温度会高于这些地区。我的测试数据仅为我自己的环境负责。室温几度的温差可能会导致的数据就不一样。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原装散热烤鸡测试，测试20瓦和28瓦下。在20瓦时，原装散热模组 CPU 核心温度65度左右，表面最高处温度53度左右。在28瓦时，原装散热模组 CPU 核心温度82度左右，表面最高温度65度左右。游戏测试选择了地平线5 20瓦 28瓦手持测试，游戏时间30分钟。在20瓦时，原装散热测试 CPU 核心温度 64.8 度，表面最高温度 53.3 度左右。在28瓦时，原装散热测试 CPU 核心温度 81.4 度，表面最高温度61度左右。再来看一下改装冷血散热后的效果。哎，金属级等等等等等，大家先别急，情况是这样的，大家先别笑哦。我在测试完塑料版本原装散热后，准备把这套冷血散热挪过去，前面都还是好好的，我也不知道自己脑抽什么，拿起了金属镊子，而且在我已经装好上了电池的情况下，手滑接近了主板左侧的电容附近，当时就冒火星了，当时就不开机了。我手里依然拿着这个镊子，断了电准备放下镊子的时候又手滑了，把电池戳破了，当时就冒烟了，我直接害怕极了，所以我只能拿金属版本的迷你进行冷血散热的测试了。大家笑归笑，但是一定要多多注意，改装有风险，进行拆机一定要断电，轻则售后，重则 CPU 报废，这种人为的情况大修可能是不保修的，大家一定要引以为戒。本期视频的成本直接爆炸，大家给个三连安慰我一下吧，谢谢大家。冷血散热模组在20瓦烤机下， CPU 核心温度56度左右，表面最高温度48度左右。冷血散热模组在28瓦烤机下， CPU 核心温度70度左右，表面最高温度 56.6 度左右。再来看一下游戏时的表现，在20瓦时，冷血散热此时 CPU 核心温度 57.1 度，表面温度 45.6 度。在28瓦时，冷血散热此时 CPU 核心温度 70.9 度，表面温度 53.8 度。再测试一下满载的风噪，原装散热满载 43.8 dB 左右，冷血散热满载 50.5 dB 左右。对比有所增加，毕竟是满载下的双风扇，但是我们仍然可以通过体感触手进行风扇转速调节。迷你本机的风扇转速曲线较为激进，使用体感触手的温控风扇可以自己调节到一个舒服的转速。冷血散热的效果在这个环境下还是非常明显的，核心温度大幅下降，正面温度也有所下降，对迷你内部的覆盖全面，也让我们使用高功耗时更加放心。冷血改装的散热不算是整体结构重置的爆改，在原机原有内部和不缺少功能的情况下，尽可能的去降低核心温度。冷血的散热改装案例还是相当有技术含量的，对比某散热改装小哥的保暖式散热改装，那简直就是小巫见大巫。大家去玩散热改装也要擦亮慧眼，去选择一些有技术有知识，最起码也要有这方面相关常识的大神玩家们的案例。后续期待更多真大神玩家改装案例。GPD 这边改装散热也算是老传统，在 Win1、Win2 时期 DIY 相当火热，
GPD 官方也称，未进行大结构方面的改动，仍然提供质保，这一点还是相当给力的。有官方售后提供相当一部分的保障，玩家们也能更加放心的对自己的机器进行 DIY， 这才是真正为玩家们着想，照顾到一部分玩家想以自己的玩法对机器内部进行改动，还是很棒的。好了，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点赞关注我，后续会更新更多内容。这里是木布斯，我们下期再见。